随便给他一个想法，他就能帮你生成细节拉满的高清大片，30秒带你认识一个工具。第51期，今天认识的是。大白话直接丢给他，他就能自动帮你扩写提示词，并生成专业级别的图片，帮你包圆整个流程。比如你输入一盏亮着的迷你 LED 小台灯，它就会自动从构图、光影设计、色彩方案、背景元素等多角度分析，生成大师级别的提示词。更贴心的是，还有卡通风、潮流风等各种风格供你选择。更绝的是，它不光能根据你的文字指令来生图，还能直接扔给他一张参考图，他立马复刻风格，照着给你画。更离谱的是多图融合功能，完全不搭边的几张图片，可以按照你的想法任意组合，就非常好玩。